好，这里是狗狗生活坊。我们平时在夏天的时候，冰箱里堆放的食物过多，容易产生异味儿。这时候怎么办呢？不要着急，今天我就分享给大家几个如何去除冰箱异味的小妙招，赶快来跟着我了解一下吧。第一个小妙招，去除冰箱异味儿。我们家里平时冰箱在夏天的时候，食物堆积的过多，容易产生异味儿。这时候我们将一片吃剩下的柠檬放进冰箱的保鲜层内，因为柠檬里它含有维 C， 可以很好的清新冰箱里面的空气，这样异味也就不会再有了。第二个小妙用，我们将一小卷卫生纸放到冰箱的保鲜层内，因为卫生纸里面它含有植物纤维，吸附冰箱里面的异味，这样冰箱里的异味就会消失不见了，非常的简单实用。第三个小妙招，我们将一小包茶叶放入冰箱里，因为茶叶里边它含有茶氨酸、茶多酚，可以很好的吸附冰箱里面的异味，非常的简单实用，大家可以来试一下。今天的分享到这里就结束啦，如果你喜欢的话就请点赞加关注吧，如果你有意见就请下方留言，我们下期再见。